Hello， 同学们，大家早上好，我是 Aaron 老师，我们又上电脑节啦。今天老师会教你们怎样插入照片进 PowerPoint 里面，然后把照片放音效，就是 Sound Effect， 好不好？那现在就开始啦。OK， 首先你去这里 Insert， 然后我们去这里 Pictures， 然后我们去 This Device， 然后我们就选我们的图片。所以老师要选第一张图片就是猫的图片，老师这里 Insert，OK，Insert 呢，老师就把这张图片放在这里 ，OK， 拉去放在这里。第二张图片同样的，我们用这种方法把它插入进去我们 PowerPoint 里面。第二张照片放牛的照片在这边 ，OK。还有一种方法呢，我们不需要去这里 Insert Pictures， 然后 This Device。插入我们的图片进 PowerPoint 里面，我们还有一种方法比较方便呢，就是我们去我们的 folder， 就是我们 folder 打开我们的 folder， 就刚才老师把这个两张的照片已经 insert 进去 PowerPoint 里面了，然后还有这几张照片还没有，所以我们就把它这样子按我们的滑鼠 highlight 它 ，OK， highlight 它就是这样子 highlight 它啊 ，OK， 我们就把这个图片拉到 PowerPoint 这里啊，拉下去 PowerPoint 这里，然后我们就在我们的这里 PowerPoint 的中间这里放一下 ，OK， 所以全部的照片已经在 PowerPoint 里面了，所以然后我们就一张一张的跟它拉开它 ，OK， 所以老师第三张放一只狗，然后鸭子。公鸡，然后羊、老虎、狮子 ，OK， 好，就是这样子排了啊。所以现在老师要教你们怎样把照片放音效。所以我们点击这个猫的图片，然后我们去这 Animations，OK， 然后老师就按这个 Add Animation，OK，Add Animation 的时候，老师就会选择老师要哪一个的。Animation，OK， 老师就选一个简单的就好哈。这个 ，OK， 好了。然后我们去这个 Animation Pen， 我们就看到这里，对吗 ？OK， 就是这张图片的 ，OK。然后呢，老师就按这个点击这个，然后我们去这个 Effect Options，OK， 我们按这个，然后我们看到这里 No Sound， 对不对？然后老师就点这个拉下来，我们去这个 Other Sound，OK， 然后我们去找我们的素材，就是我们的 Sound Effect，OK， 这个是猫嘛，然后就选择这个猫的 Sound Effect， 就 OK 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就听到猫的声音，所以我们就 OK，OK。然后呢，第二张图片我们就点一下，好，第二张图片一样的去这个 Add Animations， 啊，我们选第二个 ，OK， 然后呢，我们去这里 Effect Options， 选 Other Sound， 然后我们去牛的声音 ，OK。那么就 OK 而已，哇 ，OK 好的。然后呢，第三张图片也是这样子 ，OK 一样的 ，OK 再做多一次给你们看。点这个 ，OK 来到这里 Effect Options 这个就是这里，我们选狗的声音 ，OK。OK， 所以呢，这接下来的照片也是这样子做，所以我们就现在就全部给它放完了哈。
OK， 所以我们成功把所有的 sound effect 加在图片里面了。所以现在老师就要看一下，每一张照片出现的时候就有它们的声音。OK， 所以我们就去这里 ，OK，slideshow， 猫的声音出来了。OK， 第二张图片，牛的声音，狗的声音，鸭的声音，公鸡的声音，羊的声音，老虎的声音 ，lion 的声音。OK， 今天图片加音效的教学就到这里，所以我们下个星期再见，拜拜。